莲市立幼儿园与国立东华大学幼儿教育学系合作，在13号上午，由花莲市长魏家贤与东华幼教系主任林俊莹签署合作备忘录，未来将定期安排学生前往花莲市幼实习，完整衔接课程理论与实务的操作。13号上午，花莲市长魏家贤与国立东华大学幼儿教育学系主任林俊莹在私立幼儿园共同签署了合作备忘录，牵起长期合作的桥梁。那花莲市公所有不定期的跟很多的单位、学术单位来做相关的合作，比方讲在花商、还有慈科大、还有我们海星都有做相关的合作，还有上腾中学哈，那还有我们慈济大学等等。那我们希望就是希望借由产学合作，让更多的学校有一些社会责任，一起来做相关的链接。未来花莲市公所也会持续的用我们更多的一个正向的态度跟学校来合作，让孩子们学习到更多的社会经验，未来可以直接跟社会来做衔接。东华大学幼教系到我们花莲市立幼儿园，今年来这个学期来实习的总共有10位的同学，啊，总共占我们全班将近有1/4。所以私立幼儿园是我们东华大学实习很重要的一个场域啊。那学生在这边啊，大概为期有2周的时间，他们在2周的实习一个过程中，可以学到幼教的专业以及班级的经营，更重要的是学会跟其他同事的相处。所以我想是这是他们之后在毕业之前，要成为一个幼稚园老师很重要一个历程。经过2周的相处时间，私幼小朋友们与这些准老师已经是默契十足，唱歌跳舞都能驾轻就熟。应该会是算我们自己全部人实习生第一次这么长时间的入园。那主要我们会就是进入园所，然后呢就是去学习很多的像各班导师的班级经营，然后也会把我们现在已经几乎是2年半的学到的幼教知识带到现场，然后呢运用在小朋友身上。但我们也会从小朋友就是反馈中去学到现场小朋友的反应是怎么样。市长魏家贤表示非常欢迎，也感谢东华大学幼教系来到花莲市幼进行实习课程。他相信透过实务操作，能够和课程理论相互结合，每位同学在实习过程中都会遇到不一样的问题，都将成为个人宝贵的教学经验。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